我觉得你现在的心情是痛并快乐着。刚刚我听你在抱怨的时候，你嘴角是上扬的。我觉得这东西挺好的，家人的关心让你有好心情，对你的身体是有好处。但同样的，我会提醒他们，不要矫枉过正，每一周让你有一次放纵的机会。我现在发现，你严俊和马三强是一伙儿，你们还密谋什么？ 今天马三强过来，我肯定要审审他。真好喝。小雪。爸，我回来了。哎。 你怎么那么早开始收拾行李啊？我想着先收拾一部分寄过去。这样吧，爸陪你去美国。啊？这一来一回挺折腾的。爸，你的身体受得了？当然受得了，什么话？我的意思是说，爸就陪你去美国住一段时间吧。 你不陪张老师了？不了，他现在挺快乐的。我想，我的离开应该是一个好的决定吧。你看啊，他现在心情那么好，身体恢复的也很快，这一切都是你马叔叔的功劳。我知道幸福的心里面还有你马叔叔。如果爸不离开的话，他们两个根本不可能在一起。至于这个治疗的事情吧，我已经请了其他的医生，是值得信赖的专家。可是张老师真的很需要你。 也可是啊，爸做了决定了。你呢，就收拾一下，看有什么需要再告诉我啊。谢峰，我帮你药都准备好了，你知道这个中成药一天三次，饭后吃，这个是补品，一天一次。 还有中药，我帮你冰在冰箱里面，记得每天早餐过后要吃哦。我把这些都贴在你的冰箱上面，记得吃药。你去美国一个星期，又不是不回来了，买这么多药干嘛呀？备着用吧。 另外，我帮你看过老马为你安排的三餐，很合理，也很棒，按照老方法做。好。那，我走了。一路平安。 这次回美国，其实是不打算回来的。他是想成全你爸妈，我们是。
12点半的飞机。一边是老爸，一边是未来老丈人。爸，本来还以为你们两个会怎么样呢，没想到一个先退出了。啊，没事，你赢了，你情敌走了。严俊什么意思啊？瞧不起我呀？他走什么走啊？他不能这个时候走啊！我得把他追回来。他这不是为了成全你和我妈吗？他是你妈的主治医生，怎么能说走就走呢？他就是走也得等你妈病好了以后再走啊。那现在走不是不负责任吗？再说了，我和你妈的感情还需要他让位吗？不需要啊。这一点我告诉你，你爸不是跟你吹。你爸是什么人呢？哦，说到这儿我还得说说你。你看看你，你跟那个严雪整天磨磨唧唧磨磨唧唧，你就不能嘁哩咔嚓呀？你还是我儿子吗？哎，这点你爸不是吹呀。想当初我们班25个男生，有24个男生追你妈，其中不乏高富帅，不乏官二代，结果怎么样？你妈让你爸给咔嚓拿下了，是不是？你得学你爸这个劲头子，听见了没有？我现在就是追的，得让你看啊，什么是情感上的常胜者，什么是一将胜追穷寇。小姐，啊。哎，爸，你说的对，不过那严俊好歹是我未来老丈人，你可手下留情啊。这次回美国是不是不打算回来了？为什么这么问？我听说你在医院请了长假。哦，对，爸年轻的时候都花时间在工作上，没时间陪你。现在我想多花一点时间在你身上。爸，你会后悔吗？后悔什么？当然是张老师了，他现在那么需要别人关心他、照顾他，你却不能陪在他身边。张老师在身边，有比我更重要的人陪他就够了。爸的存在只会让他左右为难。爸就做到这一步，其他的事就交给你马叔叔。可是这样对吗？很多时候事情是没有对跟错的。哎，校长，请问你找谁啊？我找一下严俊，严医生。严俊，严医生，3号楼的。哎，啊，严医生在里边。哎，严俊。停止！严俊，哎呀，老马，你干嘛？你说我干嘛？你就这么走了？你想到过我的感受了没有？你想到过张幸福的感受了没有？我走了，对大家都好。好什么好？你走是吧？那我也走，咱把张幸福一个人扔下，你好意思吗？你是不是觉得你这一走就能把张幸福让给我？我不需要。
我要跟你一比高低。别比了行吗？咱俩比一辈子，你不累啊？我不累，我一点都不累。严俊，我告诉你，跟你比不出个胜负，比不出个一比高低，我还真就不甘心。你不甘心什么？幸福的心在哪里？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你也不知道。我希望让张幸福自个儿决定，在他自己没有决定之前，你就不能离开他。行了行了，我做决定，你别拦我。得了，你是谁呀？你天王老的，你做了决定不能改啊。想当初张幸福也是做了决定了，不让把病情告诉大家。现在怎么样？都知道了吧？啊，我们都是快奔50岁的人了，啊，没有几天了，你就不能陪在他的身边了吗？啊？如果你还是个老爷们的话，是个站着撒尿爷们的话，你就不能陪陪他吗？因为没有人更了解他的病情。爸，再不走就赶不上飞机了。飞什么飞呀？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忍心扔下他不管吗？留下来吧。状况连3%都没有，我跟幸福讨论过要他动手术，但是他不要。我没想到这么替你跟我说实话啊！幸福现在是你的女朋友，你把她当成最亲最亲的人，你愿不愿意让她冒这个险？觉得我学了这几年的医学全部白学了，我现在没办法帮他做决定。3%，怎么这么低呀？但愿老天爷保佑，摊在幸福身上是100%。可是有可能上了手术台就下不来了。经常在想，假如你我咱们掉海里了，
眼看着要沉底了，来了一艘船，你说咱是上还是不上啊？就算是这个船是漏水的，我觉得也得上吧。万一能够捞到一个救生圈，捞到一块木板，那张幸福他不就获救了吗？这是眼前唯一的方法，但是决定权在他身上。你这样，一会儿咱俩进去，我缠着他，你从专业的角度说服他，这毕竟是次希望，对不对？妈，儿子，妈怎么了？妈，没事啊。你们干嘛都这么看着我呀？啊？嗨，哎呀，你们信不信？我现在可以马上去学校上八节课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幸福，是这样啊。我刚跟老毛讨论过了，之前帮你做的那些保守治疗看起来成效不大，所以我的建议是动手术。我不做。幸福是这样，严峻呢跟很多专家做了会诊，现在看呢，动手术。就3%的希望吗？我做它干嘛呀？是吧？姐，妈，嫂子，你就听严医生的，我肯定不做。我一开始之所以选择不告诉你们的决定，我就是不想在生命的最后阶段过这样的日子。我不想把时间浪费在什么住院、化疗上，你知道的，你也知道的。啊，你不知道。出院了，妈，妈，你干嘛呀？幸福，疼死了！出院了啊，出院了。哎，妈，你躺着，别动，你先躺着再说好吗？你们都走不走？姐，不走是吧？我走。姐，妈。你老婆，别着急，我再想想办法，想想办法。姐夫，我是软的硬的都试了，现在姐是软的硬的都不吃啊。看来他是下定决心了，就是不肯化疗。爸，要不我去试试吧。你听我说，我还是希望你去做手术。你一个小孩子怎么管起大人的事儿来了？妈，我已经不小了，我都20了。在妈妈眼里，你永远是小孩。妈，去吧。不去。妈。天晴，你只要管好你自己，让妈妈不操心，比什么都好。妈，管我是你的事儿。这你可别想偷懒，哪有人家生了孩子半路上不管的呀？你也说了，我现在还是个孩子，还有可能走错路，走弯路。如果我学坏了怎么办？你得一直在边上看着我，管着我，常常唠叨唠叨我，骂骂我。要是我混得特别惨，可能还得啃老，
您就得一直养着我，得操心我娶不娶得到媳妇儿，操心我能不能混成个人样。妈，就当为了下半辈子还要操心我，你也不能放弃啊。天心，你知道吗？我有好多愿望都没有实现呢。我想看你的演唱会，我想看你演出，最想看了。还有，多看看这个世界。我不想带着遗憾离开的，所以别勉强我好吗？妈，你的愿望一定都会一一实现的。好啊，那就为我加油。哎，嫂子这个人啊，脾气太硬了，这么多人啊，没一个能劝得动她的。是啊，怎么能让她做手术呗？妈不是还说，有好多愿望没有实现，如果我们帮她一一实现了，是不是她就会听咱们的？那我们就帮他一圆梦吧，让他觉得生活很美好，充满正能量。这样，能不能让他有点斗志啊？这应该是个好方法。问题是，你们知道他的愿望是什么吗？我知道。有一天无意中，我找到他一本愿望手册。哇，你念念念念。他希望马三强能够学会做饭，马天星能够顺利毕业，马丹娜能够学会做家务，来福能够顺利成家。我要是早知道嫂子最后愿望是让我们学会做家务，我做就是了，我要跟她吵什么架呀？我还上吊自杀吓唬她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希望能帮强子找到一个老伴儿。我想这些愿望都一一实现了，但这都是关于你们的。他希望能找一个全家福。能够重返校园时光，能够再跟儿子老太出息。这样吧，这些我替他实现，世上无难事。这位同学要迟到了，要不要送你上学？
你看我干什么呀？啊，你不就是八七级的张幸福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打你一进校开始，我就盯上你了，我就追上你了，我就喜欢上你了。哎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哎，你不是一直想回学校看看吗？我带你去看看，咱们学校变化可大了，那臭水沟啊没了，以前那小饭馆现在变成了八个人超市。哎，你的校服、校裤、内衣、内裤我都给你备好了。没有内衣内裤，只有校衣校裤。真的？啊？妈妈！不是说好先约在大学校门口了吗？嘿嘿，你拉倒吧，对不起了，捷足先登了。我告诉你啊，张幸福是我女朋友，按照惯例，我拉着她，你在我屁股后边啊。哎，你尊重一下历史，她是我女朋友。做梦去吧，下辈子。你们俩呢？喂。同学有事儿吗？哦，我们上课。老师，别看我们岁数大，我们想考研。您不是说了吧，只要有梦想，多晚都不怕。为了实现梦想，请。哎，我们三个没坐过一排啊，坐这儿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在这儿。哦，那我也想起来，当时幸福是我的女朋友，我是她男朋友，我肯定坐她左手边。男左女右。哎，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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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又想起来了，我坐在这儿，她是我女朋友，我就天天这么看着。臭美吧你，坐后面去，你在后面，你老踹我。哦，我想起来，幸福跟我说常喜欢骚扰他，原来这是你在踹他呀！啊，那我也想起来了，幸福告诉我说有人给他地址提到了，就是你呀、啊，离得这么近呢、啊。哎，我是他男朋友，我跟他地址聊天经地义嘛。那是啊。嗯，那后来他成了我老婆了，我踹他那也是天经地义啊。没想到二十年以后，你居然挖我的墙角。不许提二十年后，现在到这儿。开始。谁知道多愁善感的你，谁安慰爱哭的你，谁将你的长发盘起，谁给你做了嫁衣。停在了这条我们熟悉的街，把你准备好的台词全念一遍。我还在逞强，说着谎，也没能力遮挡你去的方向。至少分开的时候，谢谢你们给我的爱。我落落大方，谢谢你们帮我实现梦想，很感谢，很感激，我后来都会选择绕过那条街。鼓掌。我也希望在另一条街能遇见，思念
站在城墙不肯忘，怪我没能力跟随你去的方向。今天我又回到了幸福秘密的。今天对我个人而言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。对于我的前妻，我现在正在追求的心动女生张幸福来说，也是一个重要的日子。那么今天我想讲一讲我个人的幸福。我的老婆叫张幸福，我们结婚20多年了。前一段时间呢，我并不理解她，她爱面子，逞强，爱唠叨，以至于我们俩整天的吵架。后来吵着吵着，我们离婚了。离婚以后，我突然的发现，一个男人身边如果没有一个唠叨的女人的话，那是一件多么恐怖的事情。其实有人唠叨，这是爱；有人唠叨，是幸福。有人说，如果你和他一个月只吵一次的话，你们是朋友；如果一个星期只吵一次的话，那你们是情侣；如果你们天天吵还不分开的话，你们才是夫妻，真正的夫妻。我这个人毛病很多，我对待家庭，对待婚姻，我缺的就是呵护和敬意。我总认为把钱交给了老婆就可以万事大吉，至于说感情嘛，就是多手多右手，以至于我在这条道路上走，走着走着我把老婆走没了，我把家走没了，我把一一切切都走没了。婚姻爱情就像银行一样，你总是从里面取钱，不存钱的话，早晚有一天你就会成一名穷光蛋。我现在非常后悔，追悔莫及。马上要手术了，请您换下衣服。好的。此时此刻，我的老婆张幸福就躺在医院，我希望上天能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重新找回我的幸福。我也希望我们家的幸福能够重获新生。幸福，我等你回来。
有一天晚上梦一场，你白发苍苍说带我流浪，我还是没犹豫就随你去天堂，不管能怎样，我能陪你到天亮。有个他，雨再大也勇敢找到他，守护你的他，把心化个妆又再出发。哦哦，总有个他在心灰的时候拥抱你不敢碰的伤疤。哦，谢谢他，谢谢他，也带着他幸福加油。当悲伤没有解答，会转化成幸福的密码，就当爱的代价，漂亮转身再次出发，再找回爱笑的那个他。试着把心情涂鸦，明天是没有写完的童话，别丢了它，别让心里的雪花覆盖了来世的步伐，他夜里的微光像黑夜的灯塔，迷了路也能回家，你不要害怕，就相信最初那个他，让幸福到达。请你记得有个他，雨再大也勇敢找到他，守护你的他，把心化个妆又再出发。哦哦，总有个他在心灰的时候拥抱你不敢碰的伤疤。哦，谢谢他，谢谢他，也带着他幸福加油。别被不开心绑架，打扫完衣柜丢掉旧牵挂，你推开窗，就算风吹乱头发，吹不走天边的晚霞。他夜里的微光像黑夜的灯塔，迷了路也能回家，你不要害怕，就相信最初那个他，让幸福到达。请你记得有个他，雨再大也勇敢找到他，守护你的他，把心化个妆又再出发。哦，总有个他在心灰的时候拥抱你不敢碰的伤疤。哦，谢谢他，谢谢他，也带着他一起加油，一起加油。昨天的他，昨天的他 ，Oh baby， 多相信眼泪会开出童话，只要你敢出发。世界再大，爱从没有时差，转个弯，幸福给你回答，你知道，总有个他为你加油。
世界再大，爱从没有时差，转个弯，幸福给你回答。你知道，总有个他为你加油。停在了这条我们熟悉的街，把你准备好的台词全念一遍。我还在逞强，说着谎，也没能力遮挡你去的方向。至少分开的时候，我落落大方。我慢慢的回到自己的生活圈，也开始可以接触新的人选。最后不痛不痒，流言在计较谁爱过一场。我剩下一张没后悔的模样。你还要我怎样？要怎样？你千万不要在我婚礼的现场，我听完你爱的歌就上了车。爱过你很值得，我不要你怎样，没怎样。